Hello，大家好。相信有很多朋友在练习吹笛子的时候，都发现问题，就是我们的笛尾会常常去破掉这样。那到底怎么去防止它说可能在收纳或者是拿来拿去的时候不小心弄破呢？我们有一个东西要跟大家分享，它叫做笛膜保护器，在这边，在这种有五种尺寸。那这种东西要怎么使用呢？它就是找一个你适合的尺寸，然后我现在先拿一个低调的笛子，是吧？低调，那就找一个比较适合你笛子的尺寸，像是这一款。那么，然后安装的话就是。将笛膜保护器拿在手上，直接对准它的笛膜孔，正正的从正上方放下去，轻压就扣上去，这样就可以完成笛膜保护的效果。那我们在吹奏的时候，一定是不需要有东西挡在笛膜上面影响我们的共鸣嘛，所以我们就会把它转向，有没有？转到正后方去，让我们的笛膜露出来，这样我们就可以直接做吹奏。那如果我们要拿下来怎么拿呢？就是一样转到正后方之后，直接取下来即可。那记得我们不要再。套上面的时候，上下移动会可能会去刮破我们笛膜。再一次哦，从正上方往下压，往后转，就可以拿下来喽。那相信这时候一定很多人会好奇说，哎，那这个笛膜保护器可以装在什么尺寸上面？它最小可以多小？最大可以多大？那目前我们拿我们现有最小是小降 B 的笛子，最小的搭配我们最小的笛膜保护器，OK 是可以轻轻松松的靠上去的。所以代表这个尺寸是没问题的，OK。然后，那我们试试看那个我们最大的笛子可以用到什么？最大我们这边有目前有大G 笛，那使用我们最大的笛膜保护器，好，来哦，一样对准正上方放进去，好，可以做到笛膜保护的效果。好，那经由以上的测试，我们可以得知从大G 到小降 B，我们都是可以使用的。那今天就介绍到这边喽。